伙计们，我们要加快速度打造好雷神之锤泰坦监控人。好的，老板娘，我们这个头部焊接好就可以调试了。真棒，那我现在就开启自动调试程序。自从有了这个实验室，我们生产组装效率快了不少，现在就差这个头部安装环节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泰坦监控人的协调能力如何。头部能动，胸口雷射光源正常。太棒了太棒了，老板娘，我们的实验成功了。呵呵，真不错，整个测试数据非常完美，辛苦大家了。而另外一边，她的老公和伙伴正被海怪追杀。伙计们跟我一起回大本营避避，你们往哪里逃，快快缴械投降。伙伴们再撑一会，我们马上到了，基地就在前方，等我们进入基地，反派就奈何不了我们了。很快他们到达了基地的门口。 Hurry， 芝麻开门，芝麻开门，伙计们赶紧进来。就在大门关上的一瞬间，一颗炸弹落在大门前爆炸开来，好险，基地响起了红色警报。I'm ready. 所有人各就各位，反被打到我们家门口了。老公，既然他们这么不知好歹，那就让他们尝尝新改装泰坦监控人的厉害。看我泰坦监控人变身。小伙伴，你们说我的样子酷不酷？我看那些反派拿我怎么样，伙计们跟我一起去会会他们。老大，感觉有你这个靠山，我们现在一点都不害怕了。受死吧，看我的雷神之锤。是你刚才对我兄弟下狠手的是吧？看我，你这个火焰太小了，看我的雷射光，真是不堪一击啊。不要嚣张，我还没出手呢。等你好久了，泰坦音响人，我等的就是你看我的雷神之锤。好痛啊，这个武器怎么这么厉害。看我的雷射光。不不不，你那个雷射光我早就淘汰了，让你体验下最新的蓝色高科技雷射光。奇怪，泰坦音响人怎么这么厉害了，我有点招架不住了。招架不住就对了，再吃我一锤。呵呵，不堪一击，收回去改装改装吧。